İşte. Hayatım herhalde su. Su tula. Abukay.哇，这个手也太大颗了吧！对呀，这手怎么出得去？难道我们又被关在密室里面？是这一次出题大魔王，你们要破解了之后才能出去外面玩哦。大魔王在哪里？大魔王在哪里？我怎么看不到他？大魔王是不是在电视里？会不会是在被子里？没有，这里面呢？看有什么东西？这个纸还有其他的吗？没有了。为什么我们的行李箱也被装一个锁了？我们行李箱也被装一个锁了。那应该还有东西，再装一下。但我这没有内裤洗澡。对，这里还有一个保险箱，还亮着灯呢。这里是什么？先把它拿出来，我们先把它放床上。再装上，还有什么？这个本子嘞？你。好像不是哎。遥控器，说明的。应该没东西，一张纸，一个闹钟，一个灯画，喂，没有。这个闹钟，哎，为什么会有一个箭头？爸爸，这后面有一个箭头，有点可疑，我来看一下。对啊，把箭头按一下看看。625，6:25，这有什么关系？是这个吗？625，不是，还是这是四位数吗？0625，0625。6点，但是下午，那应该是 PM 的吧？那应该是18:25。我开了。那个是什么？密码格。那我们应该还要再找才能解这个密码格。密码？等一下，这个好像跟刚刚那个密码锁的图案很像。就是一样的格子，但是他是要用什么看？我要找一个，但是没有写东西。我找看还有什么？我找到了。这什么？这个。还没画起来是黑桃。但我们写错是一个黑桃。黑桃哎，那应该会有四张牌才对的哦。那因为有这张纸，那我再去找。我也要来厕所。咦？咦？我上哪一张？三。嘿，三，你醒三。你醒三。嘿，这里有一张。哎。八。有一个金库。这个呢，有一个金库。这是他要密码，我们还是要找找看。没有东西。看这里有没有人？为什么这本里面放一支这么卡通的笔？它是有按钮的。它是好像是那种隐形笔吧？
不知道。四格有亮哦，一格、两格、三格、四格。这个按下去，二、五。六八有开吗？拉拉看，哎、欸，开了。都是我的东西。喂。有什么？来个有笔。我们来猜猜看。笨蛋。笨蛋是0401。啊对嘞，爸爸，爸爸林北林北，那这是什么？圣诞老公公。那这个是日期哦，圣诞节12月25，父亲节8月8号。那这个笨蛋是是愚人节吗？笨蛋节。那这什么？这什么？2018年 Kiss 儿童节吗？那是不是04:04？你按04:04看看。不对。冰箱里面有一台保险箱，难道这保险柜里面是放冷藏食物的吗？那我来试试看看密码了。我是坐在扑克牌耶，1385。大家去按一下138看看。开了。好舒服，毛毛的。爸爸，这个应该是打打看，这个等于。不是吧？那应该是要叫你数数看这个里面有几个。你看这个三角形的，我看一下，你数看有几个？1234567，还有，9 10 11，我要找到了。13 14 15 16。4×16，棒的。12345678910。不止哦，你看，它是正方形，所以要一个嘛，大的，两个，三个，四个，五个，六个，七个，八个，然后九个，十个，十一个，十二个，十三个，十四个，十五个，十六个，1234。等于四？没有嘛，还有5 6 7 8，八个。那做的谜题就是8 16 16。那我们去开大门，因为大门那个好像是5个密码的。8 8，嘿。那一再来6。可以看，可以看。牛牛，我们可以逃出去了！恭喜你们过关！大魔王，你是关不住我们的。走。如果喜欢这部影片的话，请帮我按个赞。还没有订阅妞妞 TV 的人，拜托订阅我。还有，按下小铃铛才会收到新的影片通知。妞妞 TV 每天晚上7点更新影片。妞妞还有第二频道叫做妞妞常识矿，这里面订阅，这里锅里面可以。